这只正在跳舞的是阿法六线蜂鸟，鸟界灵魂舞者的绝对代表。追姑娘的本事是真的不小，但到手后的表现时间就只有3秒。求偶先搞房，择偶不慌忙。雄性头顶后部有6根羽毛，可以自由贴合和竖起，所以六线蜂鸟的名字就很得体。雌性颜值真的没法和雄性比，但为了繁殖也是迫不得已。求偶前需要找到一片平坦的空地，然后开始打扫卫生，很是卖力。为了繁殖再累他都愿意，哪怕有一片杂草他都很生气，因为婚房的整洁决定了雌鸟的态度。一旦雌鸟发现雄鸟的婚房有杂物，就会直接跑路。武功不一般，所以敢高攀。打扫和保持卫生只是开头，后面求偶的戏码才是压轴。雌鸟会站在婚房附近的枝头，检验雄鸟的舞技是否一流。雄鸟会张开翅膀并环抱起来，像个伞，像是穿着芭蕾舞裙，自信满满。然后蓝眼变黄眼，保持这个状态跳跃旋转，同时脖子还会扭。新疆的同学应该都有这一手。如果这时雌鸟还没飞走，再展示脖子下的鲜艳羽毛，就可直接拥有。单纯为交配，3秒下一位。追姑娘的本事确实不赖，但追到手后的表现就很失败，费那么大劲，3秒结束真的很菜，难怪他没有长久的爱。时间短还玩得花，一夫多妻有点渣，婚房只是临时的家，又菜又爱玩，说的就是他。正所谓灵魂舞者极乐鸟，舞技高超不得了，追鸟本事也不赖，只谈感情不谈爱。